这是塞尔比最抓狂的一局比赛，简简单单的红球竟然失手了，塞大师满脸的失望。打进中袋的红球，火箭成功上手，但球形却是一团糟。2颗红球贴上顶库，一颗则是和咖啡球相互牵制。然而更糟糕的是，火箭此时落后塞大师31分，想要彻底实现翻盘绝对是不容易的。发力的蹬杆让母球走到中库的点位，目前没有一颗红球有绝对好的进攻角度，所以只能将比赛拖入防守。但进入到防守领域，或许火箭真不是塞大师的对手。本意是将母球藏在黑球身后，但角度发生偏差，还直接给塞大师送了一杆长台。然而这时塞大师开始犹豫了，如果打进了，那么接下来的球形也不好上手。就在准备击球的时候，场下出现的异响再次扰乱了塞大师的思路。果不其然，塞尔比对局势的分析还是很透彻的。这种情况下选择保守的防守，成功保到了顶库红球，但母球给的力度太大了，弹上来之后同样给火箭漏球了。这就体现出两人的差距。同样的母球位置，火箭二话不说趴下就是打，两人的球形也形成了鲜明的对比，各有各的好处，不能说谁对说错，只是对斯诺克的理解不同罢了。打进长台篮球，紧接着低杆将母球拉回去，看看上方红球的准度如何。真是太意外了，加塞加的太多了，这杆失误也让人始料未及。不过火箭的运气很好，红球不偏不倚地停在粉球下方，塞尔比继续开始头脑风暴。红球意外地撞到粉球，这个失误同样很意外，下方的红球刚好有底带进攻角度。漂亮，稳稳打进底带红球，火箭再次把握住这个机会。目前唯一有难度的就是上方的红球和咖啡球，只要这个问题一解决，比赛就彻底没有任何悬念了。好球，母球犹如导航般的冲向红球，难题瞬间被解决。奥沙利文的控球总给人带来惊喜。目前也来到了清采阶段，可危机还没有彻底解除。右侧库边的黄球，看看火箭最后会如何去解决了。本意是去 K1 杆黄球，但效果却没有打出来，接下来只好去强拼一杆准度了。塞大师也将希望寄托在黄球身上。没有问题，这下比赛的结果显而易见了，塞大师的脸色也是瞬间垮了下来。随着打进粉球，比赛也正式结束。奥沙利文最终也实现了逆转。